桂枝汤就是加强版的姜汤，这里面几个成分哦，虽然只有5样，都是非常的重要。我甚至常说啊，家庭常备的好药就是桂枝汤。为什么？它本身呢，除了感冒药以外，它是一个强壮药。什么叫强壮药呢？这点很重要。我们常常遇到外面的人在感冒，大家都在感冒，你也感冒，哎呦，感冒怕传染，对不对？这时候你喝了桂枝汤就好，金钟罩铁布衫一样。